入关子张问入关于孔子。孔子曰：安身取欲为难。子张曰：未知如何。孔子曰：己有善勿专，教不能勿殆，以过勿发，失言勿已，不善勿遂，行事勿留。君子入关，自此六者，则身安欲至而正从矣。且夫愤恕者，关欲所由生也；惧见者，虑之所以塞也；慢意者，礼之所以失也；怠惰者，食之所以厚也；奢侈者，财之所以不足也；专独者，事之所以不成也。君子入关，除此六者，则身安欲至而正从矣。故君子难面临关大欲之，忠而恭治之，精致而略行之，和事忠信，考试大伦，存事美恶，尽事利而除事害，无求其报焉，而民之情可得也。夫临之无抗民之恶，胜之无犯民之言，良之无矫民之辞，养之无扰于其食，爱之无宽于刑法。若此，则身安欲至而民得也。君子以临关，所见则耳，故民不可避也；所求于耳，故不劳而得也。所以智者曰：故不用众而欲立，凡法相在内，故法不远而源泉不竭，是以天下积而本不寡，短长得其量，人治治而不乱政，得贯乎心，藏乎志，行乎色，发乎声。若此，而身安欲治，民贤自治矣。是故临关不治则乱，乱生则争之者治，争之治又于乱，明君必宽宥以容其民，慈爱优柔之，而民自得矣。行者，正之始也；说者，情之导也。善正行义，则民不怨；言条说和，则民不变；法在身，则民向之；名在己，则民显之。若乃公己而不竭，则财力之生者危矣；贪以不得，则善政必减矣；苟以乱之，则善言必不听也；想以纳之，则规谏日至。言之善者，在所日闻；行之善者，在所能为。故君上者，民之仪也；有司执政者，民之表也；耳臣辨辟者，群仆之伦也。故仪不正，则民失；表不端，则百姓乱；耳臣辨辟，则群臣污矣。是以人主不可不敬乎三伦。君子修身反道，察理言而服之，则身安欲至，终始在焉。故夫女子必自责司马，良公必自责玩才，贤君必自责左右，劳于取人，益于治世。君子欲欲，则必谨其左右。为上者，譬如缘木焉，物高而未下滋甚，六马之乖离，必于四达之郊渠，万民之叛道，必于君上之施政。上者尊严而威，民者卑贱而神，爱之则存，恶之则亡，长民者必明此之要。故难面临关，贵而不骄，富而能共，有本而能图墨，修士而能建业，久居而不治，情近而畅乎远，察一物而贯乎多，治一物而万物不能乱者，以身本者也。君子利民，不可以不知民之性而达诸民之情，既知其性，又习其情，然后民乃从命矣。故事举则民亲之，政君则民无怨。故君子利民，不临以高，不导以远，不责民之所不为，不强民之所不能，以民亡之功，不因其情，则民言而不盈，笃之以累年之业，不因其利，
则民隐而不从，弱则民所不为，强民所不能，则民急，急则辟矣。古者圣主免而前流，所以必明也，洪胆冲耳，所以眼聪也，水至清极无鱼，人至察则无徒，往而直之，使自得之，忧而柔之，使自求之，魁而度之，使自所之。民有小过，必求其善，以赦其过；民有大罪，必圆其故，以人腐化。如有死罪，其始之生，则善也。是以上下亲而不离，道化流而不蕴，故德者，正之始也。正不和，则民不从其教矣；不从教，则民不习；不习，则不可得而始也。君子欲言之见信也，莫善乎先虚其内，欲正之速行也；莫善乎以身先之，欲民之速服也；莫善乎以道御之，故虽服必强。自非忠信，则无可以取亲于百姓者矣；内外不相应，则无可以取信于庶民者矣。此治民之治道矣，入关之大同矣。子张既闻孔子思言，遂退而继之。